候鸟朋友，如果在海南常年居住，能够适应吗？今天我和朋友们聊聊，候鸟朋友如果选择常年在海南居住，到底能不能适应？每年进入冬季之前，全国各地的候鸟朋友就会陆陆续续飞抵海南。按照地域划分，最早飞抵海南过冬的当属黑龙江的候鸟朋友。黑龙江的候鸟朋友一般在每年国庆节过后就开始收拾行囊，从家乡奔赴海南了。从10月份开始，哈尔滨直达海口的 Z114次特快列车基本上是一票难求的。尽管哈尔滨到海口的特快列车全程需要46小时，硬卧的价格为776.5元人民币，最便宜的硬座也要454.5元。但是尽管这趟特快列车时间长达2天2夜，但是卧铺票还是不好买到的。可见哈尔滨到海南的线路有多热。进入每年的10月末之后，华北地区和西北地区的候鸟朋友也随着气候的变化开始奔赴海南。原来人们常说黑龙江人占据了海南候鸟老人的半壁江山，可是最近这些年，河北、北京、新疆等地方的老年朋友来海南的比例大幅度增加了。每年过了春节，由于内陆的气温开始变暖，华北、西北等地区的老年朋友由于家乡升温的速度要比东北早很多，所以这些地区的老年朋友也是最早一批离开海南打道回府的。从在海南居住的时间长短来说，东北的候鸟朋友，尤其是黑龙江的候鸟朋友，在海南居住的时间是最长的。简单的说，就是东北的候鸟朋友每年来到海南的时间最早，第2年的春天离岛最晚。东北的候鸟朋友一般来海南过冬都得居住半年左右的时间，而华北和西北的候鸟朋友一般只需要在海南住上4个月左右的时间，就可以回到阳光明媚的老家了。我们还是言归正传，说说候鸟朋友如果常年生活在海南到底可不可行。从候鸟朋友每年的迁徙规律来看，海南从每年的4月末到国庆节之前这5个月的时间里，由于海南进入了雨季，并且经常刮台风，气候高温湿热，所以很多东北和西北的老年朋友这段时间在海南生活是非常不适应的。尤其这几个月，海南不仅夏季高温炎热，最让候鸟朋友难以适应的是海南的昼夜温差太小了。夸张的说，基本上是没啥温差可言。试想，白天气温高达34度，夜间温度依然在28度左右，这样的温差对于习惯了4季分明的候鸟朋友来说确实是有点招架不住。但是也有一些候鸟朋友在海南定居后常年居住在海南，感觉比东北和西北舒服。尽管海南夏天湿热，太阳烘烤，但只要在树荫下倒也没那么酷热了。另外，人进入了老年多半是怕冷不怕热的，进入老年后人体血液循环变慢了，代谢机能也衰减了很多，所以温度高一点比温度低一些更适合老年人生活。走在北方城市的大街上，无论在哪个季节，老年朋友的衣服都是穿的最多的，这正是因为老年朋友更怕寒冷，对温度高低更加敏感。另外，候鸟朋友在海南居住，如果在海南没有住房，需要租房子居住的，从租赁费用上来说，一般在海南租半年住房的费用和租赁1年的费用基本差不多。另外，从生活消费的角度来看，每年到了海南的淡季，海南全岛的物价都明显的降了下来，全年综合生活成本不考虑租房子的因素，在海南生活并不比候鸟朋友在老家生活高出太多。况且海南一年4季的蔬菜都是可以实现本地供应的，但是在东北、西北等城市，本地的蔬菜也只有在每年的6月份到9月份之间，本地蔬菜才能基本满足市场需求，其他时间都是要依靠外附蔬菜的输入。从御寒保暖的角度来说，在北方或者西北，候鸟朋友一年中御寒的衣物也是不小的开支，更别说北方价格昂贵的裘皮大衣了。在海南，一年4季的着装没啥太大的变化。从交通成本来看，
老年朋友如果常年在海南居住，也节省了往返的飞机票、火车票的开支。其实，朋友们算算每年往返海南的交通费用，更是一笔不小的开支。如果从哈尔滨或者从新疆飞抵海南，即便是老两口的机票，加起来也要超过5000元以上，并且这还是打折后的机票价格。综上所述，候鸟朋友在海南居住，如果能够耐得住海南夏天里的冷清和寂寞，我个人认为老年朋友在海南常年居住也是不错的选择。至少海南没有沙尘暴，没有雾霾，就连这2年肆虐的疫情都没能在海南兴起风浪。况且海南的负氧离子含量更是没得说，海南除了盛夏里最湿热的几个月，其他的时间非常适合人居的。所以候鸟朋友如果常年生活在海南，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今天就和朋友们聊到这里，关于在海南常年居住的话题，欢迎朋友们在评论区交流。喜欢我的视频，请您关注我，下期见。